国际级琉璃艺术大师杨慧珊和张毅夫妇创立的琉璃工坊，由于作品屡获国际肯定，特别获得了全美营业额最高的加州南海岸购物中心的邀请，于今年的四月起正式进驻，成为了华人艺术品牌首例。艺廊中不仅展示了有巨型的琉璃创作，更有各式的精致配饰和生活系列作品，带您进入琉璃的异想世界，体会东方美学的设计风格。请看我们的专题报道。Welcome to Lily Gallery。亲切的一声问候，脸上的喜悦是一种责任。Successful， 就是我们中国医药龙门，是是是，这就是我们中国专业的向客户解说，让作品被了解是一种欣喜，更是一种慎重。琉璃工坊在董事长杨慧珊和执行长张毅的带领下成立将近30年，不但是华人世界琉璃艺术的第一品牌，更是第一个将亚洲玻璃艺术带向国际化的品牌。由于多年来琉璃工坊的作品一次又一次漂亮地站上国际舞台，吸引了全美营业额最高也是加州最大的购物中心 South Coast Plaza 主动邀请，四月七日起正式进驻，琉璃工坊美国区总经理 Lily 难掩兴奋和骄傲。我们希望可以提供给南加州的客户们有一个更好的一个服务的一个地方之外，那我们也希望说透过这个商场可以让到可以让西方人士看到我们不同于西方水晶的这个中华文化的美丽。不仅作品将东方元素和情感传达给西方，整间艺廊从大门开始就诉说着中国的语汇。是这一间艺廊，它的橱窗那个设计特别的简洁啊。那因为在一个西方的这个国家里面，那我们希望保有我们中国人的气质在里面，但是又可以让西方的这个逛街的人，他们可以很亲近。门口一幅双面苏绣，顾客的回头率100%，即便是边框小细节都不马虎。这是琉璃工坊的识别证，在全世界的琉璃工坊的艺廊，你都会看到有这一幅的这个设计的苏绣，它是牡丹花的设计。那牡丹花是花中，对我们中国人来讲的话，是花中之王，它代表是有富贵的意思。为了展现琉璃艺术独特的透明度和颜色，展件装潢时、灯光、作品展示都必须有更严格的要求与用心。仿佛带您进入琉璃的异想世界。这个颜色所有的佩戴都非常非常的很舒服，我觉得很有文化气息。透明间穿透着神秘魔力，每件作品栩栩如生，呈现东方生活美学的多种面貌和风情。这件作品叫菊之舞，可以看到每一个菊花的花瓣都是在跳舞，那姿态非常的美丽。那当然还有就是应该没有看过这么大的琉璃花，它算是这一间艺廊的镇店之宝。一开口似乎就离不开专业，美国区总经理 Lily 告诉我们，琉璃工坊的作品要求完美，背后有许多不为人知的坚持。董事长杨慧珊和执行长张毅1987年创立琉璃工坊时，已经是世界知名的影后和大导演。两人坚持发扬中华文化，更坚持以中国失传了2100年的脱蜡铸造法，将中国琉璃文化传承下来。只是脱蜡铸造法的工序十分复杂，需经过12道工序才能够完成一件作品。因为它一个圆形的作品，它只能最多翻模，只能翻到制作出来3到5件作品，你就必须要工艺师以及艺术家就必须要重新再制作这个圆形，然后再去进行这个水晶脱蜡铸造法。为12道工序折服的，还有同样位在 South Coast Plaza 的鼎泰丰，店内陈设了50座琉璃工坊制作的精美作品。鼎泰丰表示，12道严谨脱蜡工序就像黄金18折小笼包一样，是坚持完美的精神。琉璃工坊脱蜡铸造法希望将作品细微处完美的呈现，让东方琉璃发声，走入西方世界。那对全世界琉璃工坊来说，我们的国际品在国际品牌的知名度，我想是有也在往前迈进了一步。那更重要的是，我们希望是将中华文化的这个美丽可以让更多的西方的人可以看到。琉璃工坊从创业之初7人的小工作室发展成版图横跨国际的琉璃领导品牌，
琉璃工坊期许永远不断创作有益人心的作品，或许就是这份用心和责任为他们的成功下了贴切注脚。琉璃工坊在 South Coast Plaza 隆重开幕，势必引领一股琉璃魅力风潮，欢迎您一起体会这场东方琉璃与加州阳光的美好邂逅。天下卫视记者冯兆君采访报道。